之前拍了一部 DIY 清洗冷气室内机的影片啊，获得非常大的回响。那这些意见我们都会虚心的接受，也谢谢各位不吝指教。那今天呢，受到一位朋友委托啊，来到他的小豪宅。他说呢，他的冷气室外机有异音，希望我来这边帮他检查处理一下。冷气室外机的异音原因啊，可以分成2种。第一种呢，就是机器本身；第二种呢，就是安装的部分。那我们今天会着重安装的部分的检查和处理哦。大家好，我是 Omega， 你现在收看的频道是欧快。这个频道主要包含各种 DIY， 包含3C 开箱、3C 维修、生活撇步、游戏、手作、艺术、美食等等实用又有趣的影片。按下订阅，也按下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这些实用又有趣的影片了。另外，请记得帮我们影片按个赞和分享，并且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你对这个影片有什么问题，或者说还想看到什么样类型的影片，我们都会一一回复你哦。那我们现在开始出任务吧。我们先来看一下委托人家里的平面图。那冷气的室外机呢，是装在阳台红色框这个部分。那蓝色框这个部分呢，我这位朋友反映啊，当晚上夜深人静的时候，在这个房间开冷气的时候，会感受到明显的低频噪音。那我们这边就是研判呢，它就沿这个墙啊的一个震动传过来的。那一开始我们有说啊，室外机的异音主要有2个原因造成的。第一个是机器的本身，包含了风扇或是压缩机本身的损坏老化啊，或是螺丝松了、支架变形、马达需要润滑、胶垫老化，或是内部的管线碰撞，或是有异物，像是一些小动物的尸体啊，或者说有脏污等等。那第2个原因呢，就是安装的部分。安装的部分呢，包含了像安装架螺丝松动、管路碰到外壳，或是墙体不牢、安装位置不正确。那墙体不牢啊，或是安装位置不正确，我们其实很难处理，所以我们今天也不去弄它。我们会从比较容易的部分看一下螺丝有没有松动，或是管路碰撞的问题。正式开始前呢，我们先关掉冷气，然后关掉总开关，来检查一下管线有没有碰撞，以及一些零件有没有安装好。我们摇一下发现整个机体在晃动它可能是有什么地方松脱了所以我们来检查一下各螺丝有没有松动。比方说看一下安装架啊这些螺丝，用手摇摇看，确认一下。看起来都还好，没什么问题。看到这个地方这个竟然安装的师傅啊，在这个外侧的部分，就是靠窗外，整个机体和安装架的2个锁点啊，这个螺栓是没有锁，怪不得我们刚刚用手去摇机体的时候，发现它晃动是很大的，原来就是这个2个没锁到。这个偷工减料，这个真的是很夸张不过还好被我们发现这个问题基本上就是锁上去，大概就解决了后来从下面看一下，发现它的锁的孔啊和安装架的孔是对不上的所以我猜测啦它可能是在安装内侧的2个锁点之后呢，他发现外面对不上，就索性就不锁了。为了保险起见呢，我们在锁上这2个螺栓前呢，我们想在4个锁点中间再加上减震垫买来是这样很大一片可以用美工刀配合尺把它切成一个适当的大小切成4片。那再用电钻呢，在4片减震垫中间呢再打一个洞。那这个洞的大小呢，我们就当然就是比螺栓稍大一些些。好，这个就是钻好的样子。接下来我们要把内部的这2个螺栓先拆下来所以我才有办法放入4片减震垫。那这边要特别注意就是说现在看到这个场地呢是安装在一个这个阳台内外面有这个保护栏，那算是一个相对安全的一个环境。而且我们现场其实有2个人，所以就一个人在拆的时候，另外一个人扶着这整个室外机。那如果你家里的室外机是挂在外墙上或是不方便施工的位置千万不要尝试这个影片的这些动作，是非常的危险的所以在这边特别跟各位观众做一个宣导，以下动作都是有危险性的，要特别注意安全。我先用扳手把螺母给拆了然后我发现这个螺栓是被下面的这个排水管给挡住了，所以我先把排水管的束带给切掉，这样可以顺利把螺栓给退出来。另外一个地方呢，也是用扳手把螺母先卸下来，再把螺栓退掉有点紧敲一下。好啦，那这个这么重的
室外机我要怎么搬起来啊？虽然我们有2个人，但是都是老弱残兵啊，所以我们想了一个办法就是用汽车的千斤顶。那这也是因应呢，这个委托人呢，他本身就是一个很爱车的人，他说的他的这个帅气的千斤顶一定要出现在影片里面，好吧？那我们就用了。那在千斤顶，因为这个支撑点是小小的，所以上下部分我用2个木板垫着。施力的范围就会比较大一些比较不会伤害到墙面和这个冷气室外机的部分。那在顶起来的过程呢，另外一个人呢要扶着这个室外机免得它做一个滑动，可能会掉出去或是掉进来压伤人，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下。顶到差不多的一个高度之后呢，我就在4个角放入减震垫，刚刚做的4个减震垫。瞧一下位置，刚刚有发现外侧的这个锁点是对不上安装架的锁点所以我稍微瞧一下位置，然后这时候就可以把千斤顶稍微放下来一点点，让它大概压在减震垫上面。好，这时候就可以放入螺栓和滑丝，里外都放。最里面的那个因为手实在够不到，所以我们螺栓是反着放的。这时候我就可以把千斤顶完全的松开，把4个螺母呢，先用手转上去，接下来用扳手把这个螺栓都锁紧我们在锁这种东西的时候，就是4个角嘛，对角的方式轮流去锁，然后不要一次锁紧，这样它的施力才会是平均的那因为我们有减震垫，所以不要锁得非常非常紧，锁太紧它这个减震的效果也会不好，锁到刚好就好了。然后把排水管的束带呢再束回去。好了，开启总电源，打开冷气测试一下。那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是白天环境噪音比较大，我们其实听不大出来。影片拍摄之后呢，接下来的这个1个礼拜个委托人其实就跟我们反映，第一频噪音已经消失不见了。所以我们推测这次影片的处理方式是有效的至少我们发现了2个没有锁的这个锁点把它锁上去，然后另外加了减震垫这样子。好了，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今天的任务算是圆满成功。我们在片头有笑这个委托人他也即将要成为一位 YouTuber。如果顺利的话呢，我就会把他频道连结放在这里。那也请各位去看一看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记得帮我们影片按个赞、分享和订阅那我们下次再见吧，拜拜。